20年后，看看杨紫在国内娱乐圈的处境，《九爱》的收视率迅速上升。随着春节临近，国产剧和春节电影开始受到关注。然而，杨紫却成为了众人讨论的焦点。她主演的新剧《地久天长》开播后，收视率迅速上升。然而，随着该剧的播出，杨紫却遭遇了一系列的批评。有人认为她的五官不够出众，也有人批评她在剧中装年轻不自然。与此同时，在贾玲主演的春节电影《炙手可热》的宣传中，杨紫素颜出镜也引起了不少争议。有人觉得她过于依赖科技来美化自己，网友纷纷表示，杨紫爆款女王的称号恐怕很难维持了。这些争议让我想起了宋丹丹和宁静之前说过的话。事实证明，他们所说的并非没有根据。在90后小花中，杨紫无疑是人气与演技兼具的代表之一。自从主演《香蜜沉沉烬如霜》以来，她几乎每一部作品都取得了巨大的成功，因此被称为金曲女王。与她合作过的男主角几乎都因此而成为当红明星，甚至有人称她体质强大。杨紫早已成为90后花旦中的佼佼者，无论是流量还是演技，都是行业中的佼佼者。然而，自从她的外貌发生了一些改变后，她似乎又陷入了之前的争议之中。然而，每当她受到批评时，官方媒体总是站出来支持她。比如，当她与肖战合作的《余生请多指教》受到一些粉丝的攻击时，人民网公开称赞甜宠剧不仅颜值高，还肯定了杨紫的演技。虽然她在《沉香》中的主演证明了她的带剧能力，但她却再次因为一场内战而引起了不少非议。直到《长相思》的播出，杨紫才再次证明了自己的实力。然而，令人惊讶的是，一些挑剔的粉丝仍然能找到她的毛病。尽管业内人士和合作演员都一致认为杨紫是一位有实力的演员，但仍有一些粉丝将她的外表作为攻击目标。针对这些批评，官方媒体再次站出来力挺杨紫，称赞她用精湛的演技将两个角色的性格特征和情感变化生动地展现出来，令人感动。官方媒体对杨紫的认可度很高，尽管她出生在自己的时代，但她仍然经常受到批评。不过，批评主要集中在她的外表上，似乎没有其他问题。然而，杨紫却从未想过靠着自己的颜值在娱乐圈取得成功。郭德纲曾说过，要想站在千万人的头上，首先要站在万人的脚下。想要在娱乐圈立足，需要资源，需要金钱，需要心机，而这些对于出身普通家庭的杨紫来说并不容易。她能走到今天，完全是靠自己的努力。杨紫在演《家有儿女》的时候就已经是最有经验的年轻演员之一了，但是她的人气并不是最高的。从此，她的容貌就成了她无法逃避的问题。孩子，你这个样子，我们也没那么漂亮，妈妈劝你别演了。这是宋丹丹曾经对她说过的话，让她深思。尽管深思熟虑，她还是决定从事演员事业。然而，娱乐圈的残酷现实却给了她沉重的打击。前2部剧的反响都非常好，这也让她有了一定的人气。当第3部剧开拍时，她也被通知加入剧组。但当第3季播出时，她原本应该扮演的角色却被宁丹林取代了。剧组声称她因为要学习而无法出演这个角色，但她在采访中含蓄地提到，导演晚上敲我们家门，告诉我和妈妈我们可以走了。投资人的女儿掉进了坑里。很喜欢这个角色，已经让她演了。面对这个事实，她也只能接受。此后，她下定决心考上了北电。然而，进入北电后，她还是因为自己的外表而感到自卑。看着别人开始一一承担角色，我却只能默默减肥。在多次试镜被拒绝，处处被人瞧不起之后，人们早已放弃了进入娱乐圈的想法。但我不是一个普通人，我从小就喜欢演戏，一直相信即使自己没有资源，没有背景，我依然可以进入娱乐圈。于是我开始努力学习表演。直到2013年，
我才收到战长沙剧组的邀请。这是我进入娱乐圈的最好机会。在片场，我饰演的胡香香这个角色得到了认可，我也用演技征服了孔生导演。后来孔生邀请我出演《欢乐颂》，我就选择了角色。一开始我本来想演曲小潇这个角色，但是面对资本我没有选择，所以最后我只能演邱莹莹。这次经历让我明白了一个道理，作为演员一定要有商业价值，否则就会被淘汰。就连宁静也曾表示，我们有很多优秀的演员，但缺乏商业价值。没有多少导演敢用演技好的演员，他们更喜欢用辣的演员。在娱乐圈，这是公认的潜规则。好在《欢乐颂》一炮而红，我终于熬过来了，还获得了白玉兰女配角奖和金鹰奖的提名。从那时起，我就逐渐得到了圈内的认可。之后也找到了自己的路，参演了古装剧《青云志》《香蜜沉沉烬如霜》，以及偶像剧《亲爱的热爱的盛夏的我生活》。请给我你的建议，轻松。我用实际行动打破了没有颜值和资源就进步了娱乐圈的魔咒。多年后，我变得红极一时，成为当红演员的代表。宋丹丹曾指出杨紫不够漂亮，劝她远离娱乐圈。这种残酷的现实确实存在。然而，杨紫却凭借着顽强的意志力，克服了重重困难，坚定地走向了成功。事实上，宋丹丹后来大赞她聪明、自尊、有才华。杨紫很聪明、很自尊、很坚强、很有才华。虽然演过很多角色，但她的表演没有任何缺陷，非常难能可贵。她的表演依然简单又真实。这孩子将来一定会成为一个伟大的人。回想这句话，宋丹丹的评价是完全正确的。虽然颜值一直受到质疑，但杨紫的口碑似乎在逐渐提升。有人认为她整容后失去了真实性，但也有人认为微调是为了更好地展现自己在镜头前。与那些充满科技痕迹的脸相比，杨紫更有辨识度，也更舒服。事实上，杨紫不再靠外表来证明自己，她的才华早已被认可。张纪中曾说过，外表并不能决定一个演员的好坏，很多国际明星的外表并不出众，表演需要灵魂而不是外表，只有真诚的表演才能打动人心。在同时期的小花中，杨紫可能并不好看最好，但她的演技得到了观众和业内人士的一致认可。有本昌曾对她说，通过文艺倡导人心是我们的使命，我们一起鼓励杨紫。这不仅是对她演技的认可，也是对她才华和品德的高度认可。不仅是游本昌、黄晓明、任贤齐、于和伟等人都公开称赞过她的品质和才华。杨紫的作品《爱很久》受到的批评似乎也在意料之中。每次她的作品播出，都会遭到一群人的攻击。即使其他人或者剧组出了问题，最终的责任也会落在她身上。肖战的专业性和分寸感成为了他走红的原因。作为当下最受欢迎的演员之一，肖战的一举一动都能引起粉丝的疯狂追捧。此次登上智足 GQ 封面，再次引发了人们对他的关注。在接受 GQ 采访时，肖战分享了他对演艺事业的思考和经历。他表示自己非常注重表演，认为演员的职责就是把角色诠释得淋漓尽致。为了提高自己的演技，他不断刻苦学习和练习，力争在表演上达到更高的水平。与其他当红明星不同，肖战并不频繁参加综艺节目。他认为自己不适合上综艺，担心这样会永远每个人都会感到不舒服，同时也会让自己感到疲倦。这种清晰的认识让他能够更加专注于自己的演艺事业，也让人们更加钦佩他的专业精神和责任感。在这次采访中，肖战也透露了自己的想法。他说自己想挤进地铁去逛街，体验一下普通人的生活，但又担心自己的出现会引起混乱，给别人带来麻烦。肖战的想法确实是真的。作为顶级明星，他的一举一动都会被无限放大。如果他真的挤进地铁去逛街，恐怕会引起不小的轰动。肖战在演艺事业上的努力和成长是有目共睹的。
他始终保持着对表演的热情和追求，不断提升自己的演技和水平。他也清楚自己的地位和责任，不会因为自己的人气而得意忘形。这种态度和做法值得很多年轻演员学习和借鉴。肖战的粉丝对他的支持和喜爱也非常热情，他们会第一时间关注他的动态，积极参与他的活动。此次登上 GQ 封面，引起了粉丝的热议和关注。他们纷纷表示会继续支持肖战，希望他能够一直保持初心，做自己喜欢的事情。作为当下最受欢迎的演员之一，肖战不仅在演艺事业上有着出色的表现和追求，在与粉丝的互动中也展现出了真诚和亲和力。